今年3月6号，《新英格兰杂志》发表了一篇文章，让我们对我们生活中无处不在的塑料产生了一种新的认识。因为塑料的污染呢，它可以让我们心血管疾病和脑中风的风险呢，提高4倍以上。最麻烦的是呢，这种微塑料的污染无处不在，对我们的健康啊，造成很大的危害。健康是我们最大的财富，让我们一起管好它。我是杨医师，今天我们就来深入探讨一下。这个微塑料到底是什么？它对我们健康有什么样的影响？我们怎么样防止这个对我们健康产生严重危害的问题？那么研究人员到底做了什么研究？他们到底发现了什么？这些发现呢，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警示？在谈这个话题之前呢，我们先来说一下什么是微塑料。微塑料呢，它包括两个含义啊，一个是微塑料，一个叫纳米塑料。啊，它实际上是指呢直径小于5毫米的塑料的颗粒，有的是合成纤维啊，有的是那个小的塑料珠。这些微塑料污染的来源都是什么呢？首先是我们各种各样塑料产品使用以后啊，分解成这些微塑料的颗粒。另外呢，就是在个人的护理产品上啊，特别是有一些那种带磨砂的啊，皮肤上的用品，还有呢牙膏。他们在里面啊加上了一点塑料微珠，另外呢就是我们服装里面的各种各样的合成纤维啊，所以可见呢，几乎在我们生活中啊很难啊逃避微塑料对我们健康的影响。所以呢，它在空气里会有，在水里面会有，会在食物里和我们日常用品里面都会有。最近啊还有一个有趣的报道，就是英国啊约克大学。他们把在20世纪80年代啊，从地下7米的一个古迹遗址啊挖掘出来的土进行了分析，发现里面呢至少有16种啊不同的微塑料。这个塑料这个产业，它是在20世纪60年代啊就兴兴了，可见呢，从20世纪60年代呢，我们的生活中啊就被微塑料污染了，对我们的健康产生了完全没有意识的影响。那么微塑料对我们的健康有什么样的影响呢？主要有3大方面。一个呢是导致我们的慢性炎症。大家都知道啊，这些慢性炎症实际上呢就是破坏了我们啊身体的像血管内膜呀啊细胞膜呀等等。那么造成这些炎症呢，就给我们各种各样的慢性疾病呢就埋下了一个定时炸弹。所以呢，慢性炎症啊是我们健康的一个非常大的危害。另外呢，就是微塑料啊以及它分化出来的化学产物呢，可以让我们身体产生氧化应激反应啊，这是我们身体的一个自我保护的机制啊，正常有一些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过多的被刺激，产生过多的自由基啊，这个自由基呢就会造成我们身体的细胞和组织的伤害，增加各种疾病的风险。另外一个呢，就是微塑料它不仅自己啊对我们的健康有危害，它还吸附一些其他的有害的化学物质，包括重金属进入我们身体以后呢，对我们身体呢就会造成多重的危害。这就是我们研究人员想到研究啊微塑料颗粒啊对我们健康的影响。那我们来看一下《新英格兰医学杂志》这篇报道，它是做了一个什么样的研究。它找了305个病人，这种病人呢都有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颈动脉啊发现有斑块，但是这些人呢他现在还没有任何的症状，但是呢医生决定啊要把这个斑块呢通过手术的办法给它去掉啊，因为这种斑块啊就像一个定时炸弹一样，随时会脱落啊，造成心脑血管的疾病啊，脑中风啊，心肌梗死等等。那么研究人员呢就把他们的这个斑块拿下来之后，用各种各样的手段啊，影像的手段啊，化学分析的手段，把它进行分析，找里面的微塑料和纳米塑料颗粒。他们发现他们当中有150个患者在这个斑块里面都找到聚乙烯，另外在31名患者当中呢找到聚氯乙烯。换句话说，在这304名患者当中啊，有181名患者呢在他的颈动脉粥样硬化的斑块里面找到了微塑料和纳米塑料的颗粒。对这些病人呢，他们追踪了34个月，也就是将近3年的时间，发现呢在这个颈动脉斑块里面有微塑料颗粒的病人呢，他造成心血管疾病和脑中风的风险呢
要比没有的高四倍。换句话说，在我们身体的血管里面，如果有微塑料颗粒的话，那么它对我们脑中风和心肌梗死的风险呢，要比没有的人要多四倍。这篇研究呢，只是观察这个微塑料颗粒对心血管系统的影响。那么还有的研究观察到微塑料颗粒甚至对胃肠道癌症的影响。那么作为我们普通人啊，应该怎么样应对这个问题？可能我们要避免使用各种各样的塑料的产品啊，从工业发展角度来说，他们也许应该找到更健康的替代塑料的各种各样的材料。另外就是要禁止在我们的日常生活用品当中，包括牙膏、护肤用品里面添加这种塑料珠。另外呢，就是对各种各样的塑料废物 进行合理的处理。当然更多的呢是一个国家或者是一个工业的政策问题啊。所以呢，我们的健康不仅仅是自己的事儿，医生的事儿，也是国家的事儿。所以中国有句话叫做上医治国，中医治人下医治病。我们这些在医院里工作的医生都是下医治病。当然不是说下医不高级，是指我们治的只是一个问题的结果，是一个健康和疾病发展过程的下游的问题。中游呢就是维护我们的健康。我们这个频道呢就是希望能够在健康的中段为大家做一些事情。那么上游呢更多的就是国家的卫生保健防疫政策了。那么这个呢对我们大家就更为重要，影响力呢也更为广泛。那么有没有什么营养素保健品可以来帮助我们？因为按照这种情况下，我们可能每个人身体里面都有不少这种微塑料。目前呢没有一种可以把微塑料清理干净的药物或者保健品。但是根据它对我们身体造成的影响呢，我们可以考虑使用以下几类保健产品。第一呢就是抗氧化剂，是吧？不管是从食物来还是从补充剂来，富含维生素 A、 维生素 C、 维生素 E 还有这个谷胱甘肽这些呢都是能够起到抗氧化、中和自由基、保护我们细胞的作用。另外呢就是 Omega 3这种多见的不饱和脂肪酸，它最重要的功能呢是保护细胞膜的健康它的完整性和它的功能。第三个就是益生菌，益生菌它支持我们胃肠的消化和排毒的功能。第四呢，有一些中草药的提取物，像姜黄、蒲公英还有水飞剂这些呢它都有支持肝脏排毒的作用。第六个呢就是视绿藻和螺旋藻，这种藻类它富含叶绿素和抗氧化剂，同时呢它还能够饱和体内的重金属和其他的毒素呢来达到一个排毒的作用。另外一个就是 N 乙酰半胱氨酸 NAC 它实际上是谷胱甘肽的一个前体谷胱甘肽在我们吸收的过程中很容易被破坏，所以呢使用它的前体来提高我们体内的谷胱甘肽的水平，起到抗氧化和抗炎的作用。第七个呢就是活性炭活性炭呢主要是它在肠道可以起到排毒的作用最后一个也是最重要的一个就是维生素 D， 它能够支持我们的免疫功能以及我们身体呢对各种环境因素影响的一个防御。不管怎么样吧，希望这个视频呢能够提高大家对微塑料的警惕，因为它对我们的健康的确有很大的危害。如果您在这方面有什么体验和高见，请在留言区跟我们分享。端倪世界，守护健康，我们下次节目再见。